Hello everyone，我是蝌蚪。这一场呢是我只有自己一个人的单人赛啊。然后呢，我已经玩了大概快一个小时了吧，然后玩成这个样子。我自己有单人真的。然后各位，然后现在呢，我的这边很卡，一般是因为我家里地板东西太多，一般是因为我有开个摄像头。所以呢，我打算把这些地方东西都剪一剪。咻！我靠，各位，我家游戏会不会当掉啊，各位？他到时候就是全部来煮汤啊。我这边还有一坨肉，到时候全部来煮汤。各位，放比较顺畅了。东西这些东西我大概都捡起来。然后我那边很多亮木树的 ，Oh my god！ 我不行，一直放掉不然等下我游戏就爆炸。先拿一拿，能拿就拿。Oh my god！ 它这个东西长一坨出来，还长蛋糕，蛋糕就死了。好了，各位，我们继续。今天我们要干嘛？我也不知道，不对劲。Oh my god！ 邪恶的东西又要来了，而且今晚小鹿刚好也很饿。完蛋，我觉得这场是我死期。其实我蛮讨厌，因为我现在东西都已经很少了，我觉得等一下我会死掉啊。所以今天就赶快拍这个影片啦，也顺便记录我最后自己一个人玩到的成果。我觉得玩的还不错啦，因为我没有自己一个人玩过那么多天啊，真的是我只有自己一个人哦，然后把它玩成这个样子，我觉得很有成就感啊，所以我觉得今晚应该就是我的死期了。希望我能起来啦。而且我现在也没有任何医疗工具。所以在我生命的最后，我想做的事情，就比如说这个助推器就做下去。对，我觉得我可以做些货架来防看看到，我觉得应该很好。好的。就要把木头做两个这个然后做这个对，就这样做了。我不想努力了，再去。我会当掉我也是觉得当掉也是不错的啦。正好这样子也就可以减少了负担，因为如果今天学到图来的话，我至少要努力一下。但是如果我的体验当掉，就可以不用努力了。好啊，痛苦也怎么来？然后希望等一下这个可以帮我那个助我一臂之力啊！希望这个，对的，我也为战斗做准备了。今天现在还特别卡，所以就准备来改吧。我的策略就是先把那个远程的先把它干掉，然后就再慢慢把那个近战邪教徒给搞掉。好，然后他们一出来，我就直接开战，我直接按吧。反正今晚也是会死的，所以就努力一下吧。如果真的没死，真的是一个奇迹，因为已经没有其他人在了，就只剩我一个人。我还没有任何医疗工具。来了，
起身 ，OK， 很好。首先第一个东西就是要去打这个。你看，现在他们都有那个了。Oh my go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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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了，我卡住，完蛋，很卡呢。先用这个挡一下，好，然后继续来。我就用那个布试看能不能用，只要那个枪。Oh my god！ 完了，让各位玩，我死了。Oh my god！Oh my god！ 还有这个近战邪教徒很强哦，一直追我，要死掉了各位。就这慢慢射了，爆头！哦，差一滴血这样，好，让射一下，然后就啊，死一位，另外一位，先最后一枚子弹。Oh my god！ Oh my god！ 他怎么还活着？现在他已经早上了，我死。OK， 把这个用掉。或许吧。Oh my god！ 我只能这个。哦不，我怎么有狼啦？哎，烂狼！还有吗？没有。我在存活了。你活到第几天 ？Oh my god！ 我在存活了，各位，好不可思议。72天。对啊，各位青蛙龙虾，没想到各位我竟然存活下来是怎样啊？你要到100天了，你还要存活吗？我到100天，如果我真的到100天，我就真的离开了啦，不然我真的觉得好累。哦，好多亮木树哦！完蛋，我要累个死了，完蛋了，卡住了。对，已经开始累个了。OK， 各位完蛋，我先把一点加在这里面，这样至少，不对，这样是不是会出现很多便便 ？OK， 全部加在里面，来，快！拿东西。先把一点东西加在这里面，不然要死了。拿东西啦。哦，先这样 ，OK， 很好。来，加入队。爸爸。我刚刚不是说爸爸？爸爸。Oh my god！ 我叫你是爸爸，我叫你爸爸。好累哦，各位。要这样子装来装去的。那剩下的全部都直接把它塞在那个搅碎机里面。很棒，我们至少活到了72天了。72天。应该是无法比。对吧？各位，而且我的那个极限天是那个82呢。所以你们知道这什么意思吗？我好像要自己单人，然后用掉我的这个极限天数而且这个极限天数是我跟另外一个队员搞出来的，真的很夸张。我也没想到我会这样子啊。OK。各位你们看，我木头已经搞到50个。我要干嘛呢？洗把脸。快点帮我用这个。这只球球。对，我妹应该在搞。球球的我。OK， 木头全部给它搞光光啊！我不要看到球球。
起床。是不是后2天之后，会不会还会有那个啊？是不是还会有那个邪教徒攻击？那这样我真的死掉了。我已经都没子弹，我最近几天都赖在基地啊，因为我已经不想出去。你看我还有很多地图没探索掉啊，但我也不想要了，不然我再出去探索后，我真的觉得好累。唉，这个我们就在这边使用最后的光明吧。我们最后究竟能不能活到100天呢？我觉得应该是不行的，因为好像我天数好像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如果天数增加的时候，它会不会比如说一天增加3天嘛，然后好像邪教徒来的话就是7天，所以第3个晚上就会出来，或者是就一个晚上，或者是如果一次跳很多天晚上，但是都算一个晚上的话，这就很 nice 了。我也先把那个邪教徒把它拿起来好了，不然这个对这个看着这个影片的人又不太利啊。好，影片有80吗 ？Oh my god， 79哎 ！Oh my god， 我只是这样真的抛弃9。OK， 这样看今天应该没有什么事情要发生了，我就觉得好累哦。然后这边还那个压死一只兔子我们就去捡那个东西啊，路上很多硬币啊，都是把那个邪教徒掉的。你现在有几块钱？喝个汤，不可以随便浪费汤啊，反正这里还有很多。所以如果各位这个晚上不出意外的话，我是可以直接活到我的那个我可以直接突破我的 hell， 我的 hell。Oh my god！ 终于在路边看到了一个移动厕所，所以他拿出了堪比世界冠军的跑步速度，风一样的朝厕所狂奔而去。而最搞笑的事情是，当他解决完后，公路上的所有车主都朝他竖起了大拇，甚至大喊着建议他加入国家田径队。Oh my god！ 这个男孩想小便却遇到塞车时，憋了整整5个小时。OK 啊，各位，我们现在转移阵地，转到我房间了。好累哦，也很吵。我先把路上的东西这边的东西捡一捡。生物燃料也全丢到里面，我那些全部丢到里面了。我知道，我觉得好累，好热。刚经历了一场很紧张的大战呢。然后我这边超多橡木树的，然后我这边超多蔬菜的，我要开始过我素食人生。然后都把这边蔬菜吃一吃啊，但好像就是没长出过那个，这就是没长过出那个南瓜。来偷汤啊！好累好累。是不是下一晚又要有那个啦？邪教徒啊？是下一晚，不是这一晚，是下一晚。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Oh my god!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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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y god! 那现在我去外面好了。我觉得好累哦。对，你们知道吗？当时呢，我还有一个疯狂想法，就是太困难。
女人刚可是吃了口寿司，突然肚子疼，急忙跑到厕所里。室友看到寿司，拿了一块放到嘴中，仅过了10秒，肚子一阵绞痛，急忙来到厕所，发现门被反锁了，只好来到主卧。幸好家里有2个厕所。当第3个室友回来时，发现家里没人，拿起桌上的寿司就往嘴里塞，觉得非常好吃。可刚换完衣服，肚子就咕噜噜直叫。他急忙来到厕所，发现里面有人了，然后跑到主卧，没想到也没人用着。小美没有办法，拎着鞋子就往外跑，想用隔壁厕所，不料隔壁没人，于是顺着楼梯跑了下去。可万万没想到，公厕里也没有位置，只好折返回来，跑到大街上。可最近的厕所里也有人，又来到咖啡馆里，他夹着屁股跑到厕所，幸好这里有个空位，急忙解决起来。可完事后，发现竟然没纸，甚至连垃圾桶都没有，这可怎么办？正当他懊恼时，隔壁传来了敲门声。原来小伙也忘记带纸了，想跟小美借点。当得知小美也没带，男人说他在这儿蹲1个小时了，还夸小美声音好听，并问她是否穿着袜子。小美低头一看，自己是光着脚跑出来的，根本没穿袜子。然后问 Oh my god！ 突破了！手机放在座哎呀，不对。当得知小美家就在附近时，男人毫不犹豫地脱掉上衣。下一天有没有传了过来 ？No！ 又有邪恶的啦 ！Oh my god！ 哎，哥，我想到一个法子，我要去附近的塔避难了。我就在附近的塔嘛，啊，反正没关系，反正这个是6级灵活。原来领导给他安排了工作， Oh 需 my 要 god！ 马上处理。小美在电脑上一阵忙活，1个小时后才处理完。突然想起厕所里的男人，急忙拿起凳子上的衣服，另一只手里前往塔上，这样子不仅不会被路搞，然后还不会被小鬼搞。Oh my god， 各位，我真聪明！哎，我该不会真的可以到100天？我有信心，我有一点小信心，我可以到100天。而且我在这边也可以直接点了随时观测，我就觉得这样。我够力的。有点不好意思。第2次开机时，他竟然把猕猴桃塞进耳朵里，导演急忙喊停，对着嘴比划了下。可第3趟时又贴到眼睛上，助理急中生智，把猕猴桃塞进鼻子里。等第4次开。啊，我真聪明！而且在上面如果背对的话，它怪物会直接掉下去，然后就可以不用怕了。各位，那我们就先暂停啊，暂停到我死掉为止。如果到100天，我就直接停了。OK， 好，各位再见。OK， 各位，我们现在呢已经到了100天了，那我还要去挂机啊，因为我身上还有很多东东啊。淹没逼近 ，OK， 好，我就继续挂机，挂到我做生命的尽头。好，各位再见。Hello everyone， 现在已经是9点了，然后呢，我已经大概算150了，那我们就继续挂机吧。OK， 各位。我已经到200天了，不是我自己不小心死的，我是真的到200天我就想要退了。好了，各位，这是今天的我自己单人到200天的影片啦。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记得点个赞、关个注，我们就回去大厅看一下吧。Go， 返回大厅中，等他一下，给我等一下，还有点派气。对啊，还让不让我回啊？哦，有了，回了。姐姐。Oh my god， 要来了。最后205天，各位感谢今天的收看。如果有喜欢我的影片的，记得点赞、关注。我们下个影片再见，拜拜。先给各位看一下我的家伙的超强成就。你看100天有3星，然后就是这个，在几个表训结束在
90分钟内生存99夜有，然后跟耐力99天内不死亡。各位真的感谢啦！哇，你好有渣小对啊，因为我好友更多好吧。那这各位，这支今天的影片啦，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记得点赞、关注，然后我们下期影片再见，Goodbye。